晚上七点，优频道。都市大发现和康泰旅行社带你一起去体验。观众朋友们支持，我们都在发现迈向第五系列啦！一定会继续努力，为大家带来更多更新奇有趣的大发现。而且节目的灵魂人物回来啦，就是我们的一零姐，你回来啦，你回来啦，你终于回来啦！没错，我终于回到大家的怀抱了。上个系列呢，我不小心去卸个货，那就把主持的重任交给你们，你们主持的还算不错啦。我们一定要尽心尽力，不然随时被咔嚓掉了。对啊，没想到被咔嚓的会是哎，阿浩，我跟你讲，你看演艺圈有多么现实，你走了之后，这两个人最开心了。我们当然开心，我们替他开心，嫁那么好，对不对？对啊，很幸福嘛，有空也不要来。你看看他们两个笑得多假。我告诉你们，人家翠芳现在是幸福的少奶奶，所以我们祝福你啦。不过呢，我们的节目又来了新的嫩草，又有受害者。哎，嫩草来了，哇 ，so fresh！ 哎呦呦呦，到底是哪一位新成员那么威风，竟然开着新车来到外景现场？来来来，宝贝过来，看到没有？这就是我们的新的特派员柯森。柯森，严明德，报道。很好，很帅，我是说。这辆车，对呀，跟我一样 funky， 而且这辆车得过设计大奖，里外都可以 customize， 非常好看，新的组合，哎，新的车子啊，虽然没有新的马子，但没关系，我们今天坐点车去大发现，好，大家快来看，我有新的大发现啦！走，车子里面很舒服。你是冠军啊，还有你也是冠军哦。对对对，可是你驾车安全吗？绝对安全，这辆车得过一等的安全大奖，加上我的驾驶技术，安呐安呐，绝对没问题。哇，拿了花样型男的冠军，果然不一样哦。对呀，话说啊，咱们的这个依琳姐也是冠军啊，是不是？对呀，还跟咱们同一届的，是十年前啊，十年。我告诉你们，不管是什么军啊，只要表现不好，随时都会被咔嚓。好了，不要再咔嚓，赶快出发了，好吧？耶！走走走，大哥大哥大哥，出发喽！新系列第一站要发现的也是跟车有关，这就是本地最新的小型赛车车场。场内的赛车道全长750公尺，能够进行小型赛车，也称为卡丁车的专业比赛。之前要进行类似的比赛，还要到邻国才行哦。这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卡丁车。哇塞，这时尚年轻人最夯的运动，最适合我了。可是我们年轻人玩就好啊，一个老人家玩是简直 what a waste。好了，赶快带着老人家兜兜风啊，对不对？去体验这卡丁车刺激感。没问题，我已经安排好了。那赶快走啊 ！Let's go， 有前途。做得不错哦，谢谢。我跟你说，这些老妖怪哪有这样简单，对不对？你要满足他们的肚子，比如说去江一买那什么天猫路的包，还有竹狼爸爬123的奶茶。哦，对对，我们等一下。可是你们会等我吗？当然啦、啊。OK， 我现在就去，好，走啊走。哈这新人很好玩呢。那个柯森啊，不是说安排了访问吗？找我就好，我是土生土长，天命要 Jeremy OK， 我是万事通哎。所以我已经安排好了。哎，在我身旁呢，就是这里的经理 Lennon。你好，Lennon。Lennon， 为什么你们要接这个小型赛车场？之前新加坡没有这么大的地方，
所以建了这个小型赛车场，我们现在可以进行比赛 corporate events 还有训练，希望多点人会来参加这个活动。我听说很多外国的 F1 选手都是从 Go Kart 开始的，是谁？对，他们通常是从很小的年纪就开始训练了，这个是也是我们的一个目的，所以我们开办了很多小朋友的训练课程，希望培养一个未来的 F1 赛车手。那我们现在可以试车吗？哎，等一下，我听说那个身高有限制的，是不是？你的身高行吗？五十步笑百步，我们去选车。这里的儿童训练课程从8岁开始。别以为所有的卡丁车都很容易操控，经过改装的赛车型号时速可以达130公里。没经验的主持人还是由教练用双人卡丁车带你们去兜兜风吧。不要怀疑，我们不是打抢银行，我们是要坐跑车，我们要坐的是卡丁车。香车配美人，我们驾车技术这么好，对不对？嗯哼，他们应该不会比我们好吧？应该很难啦。对呀、啊。双人卡丁车由教练控制速度，主持人可以通过控制方向盘感受开车的快感。这种活动是从欧美开始流行起来，原本只是消遣，后来才发展成竞技赛车。没事吧？为什么你打教练？死孩子，我被你笑声半条命啊！他刚开始坐上去的时候，我屁股好痛啊，基本上根本就是拿你的屁股磨那个地冲。哎，你一坐上去的时候，你就觉得这样很接近地面，然后尤其在转弯的时候，要跌出去的感觉。我跟你讲，那个教练一加速，我就拉他的衣服啊，好可怕，好可怕，难怪他都不敢跑，很恐怖。哎，你知道吗？你不要这样吓坏人呐、啊，真的好玩，小朋友你们可以来学，哎，好玩。除了训练和比赛，这里也开放给公众来玩卡丁车，10分钟的体验费用是30块钱，教练会指导要注意的事项哦。听起来就很简单嘛。好，首先我们来变身。啊，我忘记戴手套。幸好我有准备麦豪饼的手套。消遣用的卡丁车时速最快在60公里左右，不过卡丁车还是具有一定的危险性，要玩得开心也要注意安全。这里经常举行训练课程和比赛，公众要来体验之前最好事先询问开放的时间哦。其实很刺激耶，非常，可是跟驾车不一样，因为这个人会比较忙逼一点、它的重心很压得很低，所以在转弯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那个速度感，对不对？ 对， 对，然后特别是在转弯的时候要用很多的手力把它转过来。对，我现在手指都很酸耶。我跟你讲，不要多说，我们赶紧冲凉了，我们浴帽都戴好了。对，赶紧冲凉了。哎，我的壳身跑去哪里啦？哎，我回来了。哎，我们都发现完了，你才回来哦。对呀、啊，哎，你是跑去买什么东西呀、啊？哎呦，哎，因为我们最喜欢吃这个肉骨茶，那什么还有包，还有奶茶，前途有前途啊！你看，哎，冬瓜，我跟你合作那么久，哎，你还真的是自己念自己念。What a waste！ 没错，哎，走开，来，我们去吃。OK， 好，走走走。哎，啊，瓜哥，他不好，他不好，天哪！为什么派这个特派员来？康泰日本加倍开心之旅，不断开创旅游新景点。日本立山之云上冰谷，北海道地上樱花，薰衣草原，七彩花莲富良野，和歌山浦岛温泉，九州热沙浴，日本独有的文化色彩，时尚潮流，日式美食，康泰带你遨游不一样的日本，您怎么能错过呢？はっきり見える。はっきり感じる。少しでも早く結果が欲しい私に。SK2 Facial Treatment Essence。使えばわかる。実感。SK2。雅马哈音乐学校现在就拨电免费体验一节音乐课。
when love skips a beat. The concept of marriage is no easy feat. Underwater wedding, so sweet. I love you. But when her personality takes a split, Nora is so weak. Nora's Wedding Concepts becomes a big hit. Mucho es peck. Don't miss the brand new season of Nora Wedding Concepts. Every Monday, 9:30 p.m. Only on Surya. Acne attack! Acne's medicated skincare contains IMP anti-acne ingredient. Total confident with acne. Acne? No way! Acne's medicated skincare. New Acne's medicated quite clear. Prevents pimples and blemishes. 接下来晚上8:30分 优频道播出 我最达人 别走开。 Gentlemen， 我们现在是在日本北海道最大城市札幌 Sapporo。 札幌位于北海道的中央，是北海道的行政和经济中心，城市人口名列日本第五大。 札幌，位于北海道的中央，是北海道的行政和经济中心，城市人口名列日本第五大。札幌春夏季的气候宜人，交通设施完善，从札幌开始了解北海道是最佳选择。来到札幌，第一件要做的事是什么呢？当然是吃了。札幌可是日本的美食天堂。说得很好，我现在带你们去一家很特别的餐馆，重点是一碗面我请客。冬瓜，我给你做节目这么久，你怎么可能会请客呢？你是不是头壳坏了？哎，等一下，你要请的是手续里面还是龙虾？什么都不是，请你们吃拉面。吃之前先拉你的面吧。啊，哎呦我，这是一家非常有趣的拉面主题餐馆，里头的装潢仿造1940年代的日本，充满怀旧气氛。 这里汇聚了北海道8家拉面摊位，分别来自不同的地区，主要包括札幌、旭川、函馆。虽然同在一个屋檐下，但是各个摊位之间的竞争很激烈，是一声一见顾客靠近就会大声说欢迎，招揽顾客，因为一不小心就会被淘汰。这里的拉面馆是经过评选啊，才能在这里营业的哦。 而且每一个月他们都会选出人气最高的一摊，成为这里的人气王。啊，那最后一名的呢？那你下次来可能吃不到它了。嗯，要打败那么多好吃的拉面啊，真的很不容易哦。讲这么多干嘛呢？马上去吃拉面。不同地区的拉面都有各自的招牌拉面，而札幌著名的就是味噌汤底的拉面。Jeremy 首先来到这个月的人气王札幌的白桦山庄，试试看这里的味噌叉烧拉面有什么独到之处。 哦，这碗拉面呢，它的汤底是用味噌的，所以它的味道很浓郁、很多味，而且不会偏咸呢。它的面还有点 QQ 的，重点是它还免费给你鸡蛋加进去耶，真好。接着来尝一尝韩馆的拉面吧。 这家韩馆面厨房本身已经有80年的历史了，几年前进驻这里的时候曾具备淘汰，去年面馆决定卷土重来，至今的表现还不错哦。韩馆是以盐味汤底的拉面著称的，不知道夷陵觉得味道如何呢？在韩馆的面啊，看起来简单，用料也简单，不过吃起来这个汤头味道非常的鲜甜。原来它里面用的这个鸡骨跟昆布熬成的，所以这是简单中又带有内涵。那不就是我吗？ Oops。第三家是旭川40年的老字号梅光轩，这家拉面摊位在这里将近4年，人气一直很旺，很受顾客的欢迎。欢迎大家上菜。旭川人喜欢酱油味，因此旭川的酱油味拉面做得很有特色。 Apple 会有什么样的评价呢？ 我平时啊都不爱吃这个酱油味的拉面，可是这个汤头呢却是非常的浓郁丰富哦，还有加上这个特制的鱼粉啊，更带出另外一个层次的鲜甜美味。
客品尝拉面之后，可以到投票站来投票，根据食物的美味、摊位的服务和整体用餐的满意度来打分。除了每个月的人气王，这里每半年还会总结一次票数，淘汰最差的一到两家拉面摊位哦。哎，面也吃了，票也投了，两位欧巴桑，你们觉得如何呢？我是姐姐，姐姐我很满意，而且我可以感受到他们的热情。不过这个拉面只是塞牙缝，来到北海道当然要吃海鲜，不然对不起自己啊。所以说呢，拉面我请，海鲜你们请。你长得帅，我请客就算，重点是你又不帅，你说呢？我真的好想请哦，可是我没有带钱。不要不要不要，我请我请我请。真正的 A 货在这。北海道四面环海，气候寒冷，所捕获的海产不但丰富，而且种类何其多。要选购海产，可以到札幌著名的海鲜集中地二条市场。地点适中的二条市场集合了五六十家店铺，每天从早上七点开始营业。不管是观光客还是当地人，都喜欢到二条市场选购活海鲜和煮熟的海鲜制成品。这里从贝类、鱼类、虾到螃蟹，真的是应有尽有。哇，这里真的可以找到很多海鲜哦，都是活生生的，如果做成沙西米一定很好吃啊。哎，你们看你们看，这个黑黑的有刺的就是海胆哦。你们试过生吃海胆吗？这长得像石头一样怎么生吃啊？那就要问问老板哦。すみません。来自北海道深海的海胆营养丰富又新鲜，看老板打开海胆清除内脏，手法干净利落，马上就可以吃了。蛮甜的，淡淡的甜味，可是感觉很像在吃水果。它吃起来感觉哦，刚进一口很像冷冻的豆腐，但是它淡淡的会散发出海鲜的甜味。有 ambulance 吗？很像有 ambulance 吗？有叫吗？有叫啊。不习惯生吃，就来一道烧烤海胆吧。老板当场打开海胆，放上烤炉烧烤，也不必加调味料，一会儿功夫就行了。它外层烤的有点脆脆焦焦的，里面咬下去还是软软，然后就有那种焦味跟海鲜味混合在一块，比刚才那个呢更有质感，带出它的海鲜的更清甜的味道。哎，其实吃起来烤过之后呢，我觉得更多汁，哎，把它的汁全都逼出来。而且你放在嘴巴里面啊，咀嚼一番之后，你可以吃到那个海水的那个咸的那个味道，有没有？对。哎，意犹未尽，再来一个烧烤扇贝，犒赏一下自己的味蕾吧。老板清洗扇贝之后，连壳带汁一起火上烧烤，加一点牛油和调味。哇哦，北海道水域出产的扇贝，肉质一定非一般。嗯，好吃哦，脆脆的，很有弹性哦。你吃它的这个内脏啊，吃起来跟那个干贝的肉质是差不多的。而且呢，它是先抓先烤，所以是超级的新鲜。北海道盛产螃蟹，来到这里怎么能错过？在北海道最出名的就是螃蟹卡尼。什么？卡尼？卡尼是日语，意思就是螃蟹。没错啦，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呢，就是出名的雪场蟹，也就是大家所知道的长脚蟹啦。哎，抓来玩虾嘛。哎，懂不懂？这一只螃蟹呢，可能分分钟比你一节虫的还贵哦。是密码谁？哇，他马上面对你。哇哇哇哇哇，酷酷的酷。哇，看到没有观众朋友，你没有看过螃蟹大过李腾的脸吗？哎，也大过我的脸。你知道这一只螃蟹多少钱吗？多少钱啊？新币差不多要400多块耶。400多块啊？对呀，看怎么会过瘾呢，我们马上去吃它吧。慷慨日本加倍开心之旅，不断开创旅游新景点。日本立山之云上冰谷，北海道地上樱花，须弥草原，七彩花莲富良野，和歌山浦岛温泉，九州热沙浴，日本独有的文化色彩，时尚潮流，日式美食，慷慨带你遨游不一样的日本，您怎能错过呢？
有办法拉得出像讲话一样的音调。天心老师今天成绩非常好，为什么要哭啊？感动的。 3, 2, 1, 我是第一个看到男生跳钢管。今天表演失误超过100次。看围观者，在这个舞台上谁最达人？我最达人。今天晚上8:30优频道独家播出。这位是 May， 她负责接听新传媒广告询问热线。新传媒广告询问热线能为您服务吗？ May 可以找到电视明星当您的品牌电视广告代言人、或找电台 DJ 在空中推荐您的产品，还能替您争取 Today 今日报的广告版位。想知道他还有什么宣传技巧吗？赶快联络 May 6333-9888。别等了，见证奇迹的时刻，千变万化2010柳谦世界巡回之旅，7月31日晚上8点，新加坡博览中心 The Max Pavilion， 订票热线6348-5555或上网 unusual.com.sg。演出是由 Unusual Entertainment 带给您。Hi, TV is spoiled again. You think I can?KFC Olay Olay Feast 激发满腔热情。In your next entertainment on 5, we bring you the world's number one Michael Jackson impersonator. I love you guys. I love all of you. The resemblance is uncanny. When I get in front of the fans and the public, the rest just happens magically. Musical guest Olivia Ong. I'm a big, big fan. And our two favorite local funny men. That's not at this wrestling room. Wrestling. Yeah. Wrestling room. Whatever. Entertainment on 5. Tomorrow, 8:30 p.m. on 5.これが新海斗。つけた時も素肌の時も染み込んでいく美容液成分オーラの輝き、素肌までセルミネーションファンデーション SK2。 札幌市街道都是以东南西北来命名，这是因为札幌市当初建设时是经过特别规划，所有的道路都以大通公园为中心，笔直的向东南西北扩展开来，布局就像棋盘一样井然有序，这是札幌才有的独特景象哦。札幌有个中央批发市场，是所有海产的集散地，不过批发市场不允许一般顾客前来，所以批发市场临街的地方形成了场外市场，让民众可以买到刚从批发市场进价来的海鲜。主持人来到一家著名的海产超市兼餐馆，这家60年历史的老字号超市原本只是一家小海产店铺，慢慢发展成现在的规模，顾客可以在这里挑选各种海产和海鲜，然后再到餐馆享用。北海道毛蟹是生长在太平洋沿岸的大型蟹，价格以重量来计算。另外还有松叶蟹，很多人都以为松叶蟹就是长脚蟹，其实两者并不相同。松叶蟹的蟹脚细长而且没有刺，而相对的长脚蟹的体积比较大，蟹腿比较粗而且带刺。由于长脚蟹要到深海才捕捉得到，所以价钱也比较昂贵。行了行了，螃蟹都选好了。哎呦，别流口水啦，赶快决定烹调的方式吧。超市里的餐馆来头也不小，招待过很多位日本国内外的名人，有些还是本地观众熟悉的艺人呢。这里的食物一定非常有水准。首先来个螃蟹刺身，刺身是各种料理中最高级的做法，因为食材一定绝对新鲜。看师傅的刀法纯熟，快速取出松叶蟹蟹腿的肉做成刺身。据说只有螃蟹前三对蟹腿的肉适合做成刺身，螃蟹的其他部位和两个蟹钳则用来炭烤。嗯，烧烤螃蟹也需要功夫哦，需要的时间也比较长，过程中要不断的翻动，避免烤焦，蟹肉才会鲜嫩多汁。北海道的毛蟹一般的处理方式是水煮，只要用热水烫煮几分钟，毛蟹就能上桌了。长腿蟹也选择水煮，虽然做法非常简单，也没有加任何的佐料或者调料，但是这是保留螃蟹鲜甜原味的最佳料理方式。哇，刚才我们选的螃蟹呢，现在已经变成我们的美味佳肴啦，而且有不同的烹调方式哦，有沙西米的、烧烤的，还有水煮的。苹果冬瓜，有没有听到他们在呼唤我们啊？还等什么呢？一人来一碗。
这个毛蟹啊真的很新鲜哦，所以呢只是水煮啊就可以吃到它天然的海鲜甜味。它因为很多刺，所以吃的时候小心一点哦。这松叶蟹啊经过炭烤方式处理之后呢，这个肉质啊烤起来很多汁，然后吃起来不会太硬，又可以尝得出淡淡的炭焦味，赞。我这个沙西米也是由松叶蟹做成的，它肉很软很新鲜，加上 wasabi 更带出它的鲜甜味呢。不同的螃蟹，不同的料理方式，主持人真的是大饱口福，大赞过瘾。最后登场的长脚蟹也没有让人失望哦，每只蟹腿的肉都是那么的饱满哦，美味好吃极了。哇，我们真的好幸福，可以来到北海道吃这个螃蟹大餐。没错，尤其是这个长脚蟹又贵又难得，它的肉质吃起来非常的扎实，我完全可以感觉到海洋吞在我嘴里。说得太好，李腾你没带来没关系，可是 brother 不会亏待你，我会带这个壳回去给你比一下，到底捏脸大还是这个壳大。Jamie， 依琳呢？都是跟我爸商啊，一定是去 shopping 啊。反正你要带我去一个像童话世界一样的地方，两个人就够了，何必带老人家去呢 ？OK， 我带你去。接下来我们去的地方呢，是一个很浪漫、很漂亮的饼干工厂。工厂？嗯，走。北海道著名的巧克力夹心饼干白色恋人，大家都听过吧？没想到这个有钟楼、花园，外观像英国式古堡的地方，就是白色恋人的生产基地。白色恋人这个甜点已经有36年的历史了，原本的工厂也不在这个地点，集团的老板是在15年前决定在这里建造一个欧式古典风味、带有梦幻色彩又充满童趣的工厂，同时开放给一家大小前来参观，工厂也逐渐成为北海道一个著名的观光景点哦。哦，这饼干好好吃哦，而且呢只有北海道才买得到哦。到底为什么它会成为北海道的名物呢？那就要问问这里的馆长世春俊子咯。哎，こんにちは。我想问你啊，为什么你会想到做这个这么可爱的白色夹心饼干呢？ちょうどホワイトチョコレートのブームだったので、ホワイトチョコレートを使ってちょっとおしゃれな洋風のお土産を作りたいと思ったのがきっかけです。啊，那为什么你会帮他取那么浪漫的名字？白色恋人 ，romantic。啊，たまたまネーミングを考えていた時に降ってきた雪を見て白い恋人が降ってきたぞと言ったところから名付けられました。那为什么连这个工厂也做得那么的可爱呢？あの何度も足を運んでいただける観光施設を作りたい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したので、見どころをたくさん設けております。哇，そうですね。那我们可以马上去看你们的饼干制造过程吗？OK OK です。馆内有许多有关巧克力历史和知识的展示品，不过最吸引人的是能通过玻璃看到白色恋人夹心饼干的生产过程。这里的饼干用的是一种称为猫的舌头的饼干，非常香脆可口。这种饼干要经过长14米的烘炉，里头设定了3种不同的温度，烘焙的时间长约7分钟。饼干烘好之后就会被输送出来，以便进行加巧克力片的动作。加好巧克力之后，饼干还要经过降温才可以进行包装。生产一片饼干的过程需要约1个小时，这里每天可以生产44万片饼干。白色恋人分成2种口味，一种加的是普通巧克力，一种是白色巧克力，都可以在贩卖部买得到。这家工厂除了生产巧克力夹心饼干之外，也生产很多款蛋糕、甜点，访客可以在馆内的咖啡座一边品尝咖啡，一边享用这些甜点。另外，工厂内还设有一个玩具博物馆，展出了来自不同年代的玩具，从机器人到卡通人物玩偶，各种造型可爱的玩具一定能勾起你快乐的童年回忆。这些玩具部分是老板的私人珍藏，部分是从各地收集回来的，都是非卖品。白色恋人的包装精美，如果想要制作一个专属的包装盒，可以到这里拍摄照片印在饼干盒上。哇，完全属于自己的个性化白色恋人饼干盒，只需要半个小时就完成了。这就是我们特制的白色恋人饼干盒咯，卡哇伊呢。我要把那么卡哇伊的饼干盒送给一个对我很重要的女人。
还有魅力，又才华，高贵大方，简直是我心目中的女神。哎，她就是我们的制作人老板娘华姐，感谢你。记得哦，只要你有节目给我做，我一定有空的。啊，我没有空也会唱歌吗？女神。请跟我来，有了新 MSN， 再也不怕错过电视节目。都市大发现和康泰旅行社带你一起去体验。芥末来到坟场寻找废弃的村庄，本家留在冰雪关系19年，这是1893年，哇，快100年了哦。你觉得这里会有人住吗？你们准备好了吗？宁夏是谁的？既然我们来了那么浪漫的地方，就不要浪费时间。郁金香的花期呢，只有一个月左右。美丽的东西啊，总是比较短暂的。就像有些人的美丽也是短暂的，一不小心就会变成花洒。都市大发现，星期二晚上8点，优频道。都市大发现和康泰旅行社带你一起去体验。